今天我们来看一个长岛老钱家的大庄园，这房子很有历史感，100年前的大庄园，现在800万左右，100年前啥价格就不知道了。屋主正在给我们介绍他家的冰箱，这冰箱也是个古董了，100年过去了还能用，也是很神奇。100年前普通老百姓是肯定用不起冰箱的，甚至连见也没见过。可以想象当年这个屋主的身份也不简单，不是贵族就是富豪。看这个有手柄的，就是100年前的冰箱，充满了历史的厚重感。